这是一台16寸的 M2 Pro， 闲鱼上联系我们的，机型是 A2780， 它要呢兑换16到512的主板。像你的苹果电脑坏了、进水了、修不好了，或者说有锁了，还有一个终极的解决方案，就是换个主板，换个同型号的主板。官方可能要4、5千块钱，但是找我们也就是2000多块钱的事，甚至2000左右就可以搞定了。所以有时候进水特别严重的，或者说有锁的，没有啥维修价值的，找我们也是简单的一件事情，直接换个主板搞定。我们今天呢就给这位客户兑换一个，就是把他的坏主板给我们，我们给他一个好主板，1000左右就可以搞定了。这种情况呢就是解不了锁的，那难道就废了吗？遇到这种情况，要么输入原来的账号密码，另外还有一个办法呢，就是换主板。好了，我们开始拆机。主板没有修过，现在呢就把这个主板给拆了，换了就行了。还有一根毛，先给电池断电。好，这样主板就没电了，我们就随便拆装了，就不怕短路了。彻底断电。屏幕角度传感器 ，C 接口，这个是 Type-C 接口，这也是 Type-C 接口，耳机接口，这个是麦克风，这是左右2个喇叭。现在的苹果主板已经高度集成，这是它的硬盘，这是它的 CPU。解锁呢，其实也就是换一个 CPU。这块主板呢也是低配，8个颗粒，只装了2颗，再加一个 CPU16512。目前解锁的方案就是换 CPU， 要么换主板，那肯定换主板更稳定咯。这个呢是我们的，看一下 A2780 标配16952，对比一下，一模一样，也都是呢2颗粒，2颗粒就是512。我们现在呢，下一步要做的就把散热风扇装到这上面去。这个呢就完成它的历史使命了。下一步呢，它就只能做料板，也就是拆拆芯片的事情了。我们要给它加点硅脂，这硅脂已经干了，拿出我们散热系数是6W 的车规级的散热硅脂，据说是特斯拉车上用的。散热片我们固定好了，好嘞，装进去，怎么拆的怎么装。好，最后一步，我们把电池排线扣上。OK， 好，现在呢，我们来通个电。白苹果出现了，等待进度条走完。2023款 M2 Pro 16G 内存，硬盘512G，换主板就换好了，这台机器就满血复活了。